者我哋可以嘗試轉換個方式去享受落雨天，雨水或者叫做雨滴，總會將炎熱嘅天氣折服。處理炎熱後，又會為人間帶嚟一絲清涼。呢個時候又會不偏不倚，更啱得咁巧，雨水落喺你嘅頭上。所以有人話，落雨嘅時候喺街上嘅路人都同雨有一種令人不解嘅緣分。話係緣分，倒不如話係更啱。我相信幾乎所有人都對雨天感到恐懼，大多數人對雨天有種說不出嘅恐懼。雨天有陰暗嘅天空、可怕嘅烏雲，仲有濕黏黏嘅空氣，而在很多小說裡面就更加是可以令人感受到對雨的認知。譬如好像這句，走在街上空無一人，雨順著白絲流出，臉上不知是淚水還是雨水，心情像天氣一樣複雜。行在一條濕滑的窄巷，我心想為什麼在人生落雨。Thank you.